有同学在玩的对吗？今天你今天刚才又有同学的演出，我们在上个礼拜五，我们鼎鼎的为我们的平安夜获得三连鼎的，很可惜今天的下来一年，但是这里的表演校长发现，虽然没有圣诞的灯，圣诞的背景。对大家看得更清楚，对不对？快乐会点滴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就祝我们同学上来表演的同学呢，都给大家有带来快乐的圣诞气氛。今天也刚好是我们的冬至，是最长的一夜，最长的一夜。冬至呢，代表这一年，这一年开始要开始又变成。白天比较长，夜晚比较短，所以祝大家有一个快乐的圣诞仪式活动，谢谢。